场比赛中国队已经有26个出局了，剩下孟伟翔吗？不是，换上了51号的代打，剩下最后一个出局数，第一球也先回。51号是许圭元，他是在巴尔的摩精英队新人联盟有效力过的选手。主棒管理界打到界外去，良好零换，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之后，古巴就可以变成一胜一败，在本届经典赛里面仍然是大有可为。所以跟澳洲的背水一战，谁赢就进，就可能就是进去了。对，也是有加赛的可能，要看中国队有没有办法拿下一胜。对，剩下最后一颗好球，这场比赛要结束了。拉赫拉，有点高了。这场比赛古巴队击出了14支的安打，有6支的二垒安打跟1支三垒安打，所以14支安打里面有一半都是长打。右击打向了右边方向，出了界外。归元真的是有在小联盟磨练过，快速球解决不了他，缠斗性十足啊。古巴有一次的失误，游击手的失误。哎，两好三坏，选球还蛮仔细的。对，代打上来非常认真。虽然看刚在休息区里面大家有玩成一团，上来打击的还是要认真。我已跟上一届这样比较，确实是进步了哦，没有被口斗了。哎，打得还不错，但进到一垒手的手套里面，自己来踩垒包，三人出。